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焦。今天是11月4号了，在哈密这边休息了3天的时间。今天的话继续往前走，敦煌方向。朋友们，今晚住宾馆啊，这个房间还是挺可以的，只有70几块钱。电这些全部充齐了。然后现在是下午，等会儿出去买一些补给，明天就出发，明天继续出发。在这儿已经休息了2、3天了。朋友们，东西全部买齐了，非常的重啊！这个车子现在比平常重了至少40-50斤。看这个水，大桶的2桶大的，然后还有2桶1.5升的，再加上几瓶饮料，还有吃的菜、水果，还有馕，这些反正非常的多。我刚刚在那儿买了1个多小时吧。因为后面这里到敦煌400公里没有补给，中途可能只有1、2个点可以补一点水，反正后面买不到东西了，而且还有300公里的无人区，所以我一次性买完了，这些东西可以吃5、6天吧。现在已经11点过了，才刚刚出城，买东西的话1个多小时，那还是昨天已经买了一大部分了，今天只买一些菜那些，逛了很久。正前方有3头羊啊，一大两小，3只羊，冲着我叫的。哇，那羊好肥呀！今天又走到小路上来了，然后这里要走一段土路，可能只有400-500米，不长啊。不过这土路还是可以骑的，这边。吃个瓜，朋友们，这哈密瓜在这里特别便宜，这种10块钱6个，现在还有3个，昨天吃了3个了。这些瓜非常的甜。这里又遇到修路了，直接封了，那个下水隧道过不去，要从这边绕过去，多绕1公里。早知道不走这里了，本来说走这边要近一些的，结果还有这种砂石路，路边的棉花都摘完了，全部已经只剩杆在上面。这边路边也是种了很多棉花了。这里越来越窄了，只能过1辆车，乡间小路。
这地上的灰尘真厚，我勒个去，全是灰尘，起码10公分。幸好现在没有车。这里这一节车都没有，路修得非常的宽啊，旁边全是化工厂，到处都是化工厂。这路边上浇树的这些水都是咸的盐碱水，吃不能喝。这个水看到干了就有一层盐在上面。这里的树这些要长起来要浇非常多的水，可能每天都要浇水。这里现在这里这戈壁滩上就只剩一些草了，再往前走就是草都没有了，要像之前一样光秃秃的。朋友们，现在走的这条路是一条省道，245省道，2公里处。这条省道是一条新路，哈密到敦煌的，400公里，比走那个连霍高速要节约60公里。但是这条路是几天前刚刚正式开通的。我看新闻上是说是26号，10月26号，到现在10天时间都没有，反正刚刚开通。这上面车子都没有，老半天才来一辆车，不知道前面过了那个路口车子会不会多一些。走吧，这种新路非常好啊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坑坑洼洼那些。这条245省道其实很久就修好了，我看去年、前2年他们都走过这条路。都已经铺好了，但是一直没有正式通车。那时候他们走的时候，自行车可以走，但是你开车来的话就走不了。最近，正式通车了，就是你开车走245的话，就已经可以走了，可以到敦煌。这地方一个人都没有，一栋房子没看见啊，而且车子也非常的少。从三山线到哈密，虽然没有人，但是路上有很多车，这里简直连车都没有了，真正的无人区啊！这边开始又是全是戈壁滩了，草都没有了。刚才还有一些草在路边上。小白地服务区还有17公里，现在4点40几，6点半左右应该可以到。6点半过后就天黑了。前面是个十字路口，跟328省道交汇。328就是我从三山线过来的那条省道，上面特别多的车，所以说过了这个十字路口，车就要多一些了。朋友们看前面。好像有个发电站啊，发电厂。朋友们，看到地上这么大一堆石头啊，这些都是石英石，不是玉石。他们有人在这儿戈壁滩上捡石头，
借浴室，人在这儿了。我也借过很多次，但是1块都没借到。现在已经6点钟了，还有5公里到那个服务区那里。今天就在前面那个服务区那儿露营。朋友们，今晚就在这儿露营了。这里是小白地服务区。这服务区的这栋房子有个很宽的屋檐，可以遮风挡雨这些，在这个屋檐上露营。太阳马上就要落山了，还有10分钟落山。前面是一个收费站跟检查站。帐篷搭起了，朋友们，在这里非常好，有屋檐。把肉切了，你蒜苔炒肉。今天买菜的时候，搞忘了买生姜跟那个小米辣了。现在炒菜都没有生姜。菜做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是蒜苔炒肉，开饭。买了6天的菜，可以吃6天。带着水可以用4天。节约点用的话，可以用5天。我们9点过了，今天就歇到这里吧。今天这里有信号，我等会儿把视频截出来，然后把它给它上传了，弄一个定时发布。明天白天没信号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发布了。因为明天过了这个我录影的这个服务区这里过后就没有信号了，后面2、3天应该也不会发视频。因为后面接近300公里都没有信号，要到那个灯房过去了才会发下一次的视频。今天的可以给它发上去。刚刚我看了一下，今天走了70几公里吧，72公里到这里。今天就歇到这里吧，明天见。